Hello， 大家好，我是傻皮。前天介绍一下喷火龙封神的无上战斗，今天就来聊一下关于老喷的黑历史吧。这个话题，就有点严肃了。首先，第一个黑历史，狂妄自大，被快影蛙玩虐。在橘子群岛篇中，一个名叫阿英的训练家提出要跟小智对战，小智当时先派上了皮神，而阿英则用上了快影蛙。在属性占绝对优势的情况下，小智明显轻敌了。但不得不承认，这只快影蛙的等级非常的高，皮卡丘都颠到他了，他却跟个没事人一样。后来竟然还使用了催眠术，皮卡丘自然就落败了。然后经小剑之口，我们得知阿英是特意拉出属性不低的神奇宝贝来的，就是要搞人心态。面对喜欢逆属性战斗的训练家，小智这个逆属性大师就坐不住了，于是就强行派上喷火龙。当然喷火龙还是照样不听小智的话。见此状况，阿英就强行开打了。这波操作也是秀，强行惹怒老喷后不仅没事，最后还把他冻住了。接下来的事情大家也都知道，经过小智彻夜的悉心照顾，喷火龙终于认可了小智。第二天还学会了龙之路这个大招，然后便再来挑战阿英。这次喷火龙在小智的指挥下，则使用了经典招式地球上头，打败了快影蛙。第二个黑历史则出现在喷火龙山谷中。当时季科要带小智一伙参观喷火龙山谷，但是却让小智骑着自己的喷火龙过来，然而喷火龙却根本不会载人飞行，结果就闹出了不少笑话。这一路都可以说是人在囧途的升级版。当时看的时候，相信不少人都笑哭了吧。不过我还是有点纳闷的，毕竟前面几十集里我亲眼看到过喷火龙载着小智飞的，怎么到这里就不行了呢？我只能理解为这是剧情需要。最后好不容易到达目的地后，随之而来的就是老喷人生观的崩塌。素来自信的老喷在这里完全就是被吊打的存在，就连自己后来的女朋友小丽莎都玩虐了他。内心受创的喷火龙在池子里待了一晚上，第二天就到喷火龙山谷里修炼去了。后来的事实告诉我们，这个选择是对的。第三个黑历史，成都联盟输给火焰鸡。火焰鸡是火系和格斗系的，喷火龙是火系和飞行系的。从属性上来看，老喷是占优势的，而且当时老喷上场的时候是无伤状态，而火焰鸡在对付月桂叶的时候已经消耗了一部分体力，然而最后却还是老喷输了。这场战斗总的来说是非常精彩的，双方互不相让。只可惜老喷在使用地球上头的时候，火焰鸡对着地面来了一发喷射火焰，降低了伤害，要不然就已经分出胜负了。虽然最后是老喷输了，但是夜月的火焰鸡也没好到哪里去，因为受伤严重，夜月都没让他参加后面的比赛，这也就直接导致了夜月在后来的比赛中输了。第四个黑历史，对战开漏区输给夜巨人。在与神代的最终对决里，小智用上了最初的神奇宝贝，当时我一度以为喷火龙肯定是能拿下首胜的，结果真的是啪啪打脸。不过这其中也有小智的过错，当时小智又想让喷火龙使出必杀的地球上头，但是却忘记了对方是幽灵系的，这才导致神代抓住机会一口气打败了喷火龙。而和老喷同在一个阵线的杰灵龟和妙蛙种子都至少打赢了一个对手啊。第五个黑历史，头卡在管道里面，这绝对算是喷火龙此生以来最大的黑历史了。在神奇宝贝小短片中，月皮亚就和雷球斗气，结果就吵醒了喷火龙。当时老喷那是个气啊，立马冲上去想要去干他们，然而最后装逼失败，头却被卡住了，怎么动都出不来。喷火龙一度陷入绝望，甚至还哭了。为了救喷火龙，皮卡丘放下身段向雷丘他们求救，最后在大家共同努力下，喷火龙才被救了出来。有些人可能会说，喷火龙在没遇上小智之前的那段往事也算是黑历史，但我觉得不算，毕竟就跟自己不能选择爹妈一样，那个时候还是小火龙的老喷也不能选择自己的训练家啊，只能说明那个训练家渣。好了，那么今天分享就到这了，喜欢本视频的话就请关注我吧，我是傻逼，咱们下期见。